和萌萌。圆明园狮子林生活着东来一家。一天，飞来一对大雁，黑色嘴是红雁，名叫呆呆。红色嘴是灰雁，名叫萌萌。对于不请自来的客人，东来很不友好，一心想把他们赶出自己的领地。两只大雁被追得四处逃窜，无处藏身，无奈只好飞离，飞落到岸边喘口气。饥肠辘辘，实在难以入眠，得去找点东西填饱肚子。咦，这个圆球球一定好吃，啄了半天也没啄开。哎，别瞎啃了，那是个塑料球，快下来跟我走。谢谢好心人给的面包，小哥给的窝头太香了，吃饱喝足，四处溜达溜达。翻过一座小山坡，哇塞，这个地方太美了。你还愣着干嘛？快下来啊。好的。呆呆兴奋地在水中嬉戏，来个鹞子翻身，抖动双翼真爽啊。呆呆正乐不可支时，一只小野鸭飞来叫板，这是我家的地盘，你赶紧走开。一时蒙圈的呆呆被小野鸭追得拼命逃窜，游到岸边歇歇脚。小野鸭步步紧逼，我们可不是好惹的，哈哈，吓跑了。抖抖结实的羽翼，上岸晒晒暖阳，两只大雁决定在这儿安家了。